怪木丛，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猪爷爷和猪奶奶的家里。今天我要来做一些苹果黑莓的酥皮点心。太好了！我想请你们这些勇敢的探险家们去摘水果。遵命，猪奶奶。我们带了装苹果的篮子，还带了用来装黑莓的小水桶。先来完成简单的任务吧。我们来摘苹果，在我们数到三之后。 一起来摇数，1、2、3。现在去摘黑莓吧。我们为什么不只做苹果酥皮点心呢？因为黑莓的酥皮点心也很好吃，猪爷爷。好吧，现在轮到困难的任务了。 看这里，这就是我说的黑莓灌木丛了。我小的时候就有这些黑莓灌木丛了。这灌木丛长得太快了，我几年前就该把它处理掉的。爷爷，为什么你会不喜欢它呢？我就是非常不喜欢它瞪着我的样子。糊涂的猪爷爷，这只是无害的小灌木丛，而且上面还结满了可爱的黑莓。乔治看到了一些非常大而且非常多汁的黑莓。 小心点，乔治，小心别被树藤缠住了。<笑>我带了一根杆子，可以够到那些长在高处的黑莓。<笑>爷爷，你真是聪明啊！但是最好的黑莓都长在灌木丛的最顶端，所以我要借助梯子帮忙。你不要爬得太高了，猪妈妈。别担心，当我还是个小女孩的时候，就经常会爬到这上面。是的，可你已经不是小女孩了。我对自己很有信心。哦，糟糕，猪妈妈从梯子上摔进了黑莓灌木丛里。妈妈，你可以出来吗？不行，我被困住了。你被困在了荆棘丛里，就好像是睡美人那样。什么？在很久很久以前，有一位公主，我们称她为睡美人。有一天，她在一片荆棘丛里睡着了，她就这样整整睡了100年。 很好啊，这个故事真有趣，佩奇。小羊苏西过来了。你好啊，佩奇。你好啊，苏西。我的妈妈现在在黑莓灌木丛里呢，而且她要在那里待上100年。就像是睡美人那样。<笑>然后会有一位英俊的王子来救她，王子会给她一个吻。哇，<笑>我的妈妈正在进行一场大冒险。真希望我的妈妈也能有一次这样的冒险。有谁能想个办法把我从这里救出去？别担心，妈妈，在100年之后就会有一位英俊的王子来救你啦。我就是那位英俊的王子，猪爷爷把你的休止剪借我用一下好吗？没问题，当然可以。勇敢的猪爸爸骑士。 大家都往后退，接招吧！你这片带刺的灌木丛。太好了！哦，亲爱的王子，亲爱的公主。可你应该要在荆棘丛里待上100年才对呀。我刚才已经待得够久了，谢谢。妈妈现在变成了一棵黑莓树。我还以为只有我会碰上这样的事呢。站好，别动，我们来摘你的黑莓了。<笑> 快把这些摘好的水果带回去给猪奶奶吧。奶奶，妈妈刚刚进行了一次冒险，然后妈妈摔进了灌木丛里，她的样子非常滑稽，她还不停地叫，救命啊，救命！最后是爸爸把她救了出来。故事结束啦。谢谢你，佩奇。我想这个故事大家可能都已经听腻了。可是这个故事很有趣呀。我想从现在开始，我都不会再想看见黑莓了。那你想不想吃苹果黑莓的酥皮点心呢？这个嘛，真好吃。猪妈妈喜欢吃苹果黑莓的酥皮点心。 大家都喜欢吃苹果黑莓的酥皮点心。<笑>妈妈的生日。今天是猪妈妈的生日，猪爸爸亲自给猪妈妈做了早餐。生日快乐，猪妈妈！佩奇和乔治给妈妈做了一张生日贺卡。生日快乐，妈妈。
哦，谢谢你们给了我一个生日惊喜。还有更多惊喜等着你哦，请享受你的生日早餐，慢慢吃哦。嗯，好吃。快，我们要把所有东西准备好。猪爸爸给猪妈妈做了一个生日蛋糕。我们先要把蜡烛插上。一、二。我来喽。猪妈妈吃完了她的生日早餐。妈妈来了。哦，不行，我们还没准备好。啊，是谁呀？我是妈妈，能进来吗？不行，不能进来。你们是不是有什么秘密呀？没有，什么都没有。但是你不能进来。好吧。猪妈妈，去客厅里面休息一下怎么样？听起来不错哦。今天是你的生日吗？好了，佩奇，我想我知道客厅在哪里。这里有好看的杂志。谢谢你，佩奇。这里还有好听的音乐。谢谢你，佩奇。我们需要和猪妈妈年纪一样多的蜡烛，要一样多哦。一、二、三。哦，糟糕，我们好像没有那么多的蜡烛。爸爸妈妈现在几岁了？那我悄悄地告诉你，哇，好老哦！好吧，我想三根蜡烛差不多了。猪妈妈的生日蛋糕准备好了。嗨！我们还要在客厅里面把装饰挂上去。你好啊，妈妈。啊，你们都在这儿，我都有点无聊了。妈妈，你想不想到花园里面去走走？我还有别的选择吗？没有。再见，妈妈，好好散个步吧。等可以回来的时候，我们会叫你的。我都忘了，原来过个生日还是挺麻烦的。猪爸爸、佩奇和乔治在装饰客厅。这个真好玩啊！猪爷爷和猪奶奶也来为猪妈妈庆祝生日。生日快乐，猪妈妈！你为什么不到屋子里去？我还不能进去，猪爸爸、佩奇和乔治在秘密地为我生日做准备呢。你真贴心，一会儿见。再见。妈妈，你现在想不想进来呀？我很想进来。闭上眼睛。眼睛要一直闭着哦，妈妈。一、二、三，睁开眼睛吧！生日快乐，猪妈妈！这可真是一个惊喜呀！快点吹蜡烛吧，然后许个愿。妈妈，妈妈，你打开你的礼物，你能猜出来是什么吗？我猜不出来。你打开看看吧。原来是一条漂亮的裙子。哇，你好漂亮啊，妈妈！现在穿着漂亮的衣服一起出去吧。这是什么？两张戏剧演出的票，今晚的。谢谢你。猪妈妈最喜欢去戏院了。猪奶奶还有我会帮你们在这里照顾好小家伙们。嗨！真是个美好的生日，我想我是世界上最幸福的妈妈了。也是最漂亮的妈妈。猪爸爸的生日。今天是猪爸爸的生日，但是他必须去工作。爸爸，真希望你过生日的时候不用去上班。我也是啊，但是我会尽快回来的。一会儿见，一会儿见。趁猪爸爸去工作了，我们赶紧为他准备生日惊喜吧。首先，我们来给猪爸爸做生日蛋糕。第一步要放黄油、糖还有面粉，然后再加个鸡蛋。最后最重要的就是把巧克力放进去。猪妈妈要做一个巧克力蛋糕。
猪爸爸喜欢巧克力蛋糕，现在来搅拌一下。妈妈，能让我来吗？当然，佩奇。佩奇喜欢搅拌，乔治也想试试。好了，乔治，搅拌的差不多了，倒进去，这样就可以了。太棒了！最后把它放到烤箱里烤。妈妈，我能舔舔勺子吗？当然，你可以舔舔勺子。那乔治来舔碗好了。太好了！佩奇和乔治喜欢巧克力的味道。可怜的猪爸爸，好玩的事都错过了。妈妈，我能打电话给爸爸吗？跟他说生日快乐。这真是个不错的主意。这是猪爸爸工作的办公室。你好，我是兔先生，请说。请问，我可不可以和猪爸爸说话呀？有人找你，猪爸爸，听上去很重要呢。你好啊，我是猪爸爸，请说。生日快乐，爸爸！生日快乐！谢谢你，佩奇。不要太晚回家哦，爸爸。再见。再见。生日快乐，猪爸爸。谢谢你们。在猪爸爸回来之前，还有一件事要做。没错，要准备爸爸的生日惊喜。嘘，乔治，记住了，这是一个秘密。嘘。佩奇和乔治拎着两桶水，猪妈妈拿着气球。真想知道猪爸爸的生日惊喜是什么。爸爸回来了，快点回到屋子里去。猪爸爸已经下班回家了。生日快乐，猪爸爸。谢谢你们大家。哇哦，上面有好多蜡烛啊。那是因为你很老很老了，爸爸。你必须一口气把这些蜡烛全都吹灭。我会尽力都吹灭的。太棒了。这个是给你的生日礼物。谢谢你，新靴子，这太棒了，让我来试试。佩奇、乔治还有猪妈妈穿着自己的靴子，猪爸爸穿上了他的生日靴子。猪爸爸找到了一个小泥坑，我来试试我的靴子怎么样。对猪爸爸来说，这个泥坑有点太小了。我需要的应该是一个大泥坑。那我们来这边试试吧，猪爸爸。哇哦，这是什么呀？是给你准备的额外生日惊喜。佩奇和乔治要干什么？这是一个大泥坑哦。真是太棒了。我的生日靴子真的是太棒了。你们想要和我一起吗？在这生日泥坑里一起跳。猪爸爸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大家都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这是我过的最好的生日。时间胶囊。佩奇和朋友们在幼儿园里。好了，今天我们要一起来做一个时间胶囊。什么是时间胶囊啊？时间胶囊就是用来告诉未来的人们我们现在是怎样生活的。怎么做？我们把一些特别的东西放进盒子里，然后呢，把这些埋在学校的花园里。那它会长大吗？不会的，苏西，它会一直封存在地下，封存很多很多年。哦，好了，我们想想要放点什么在里面。放漫画书，非常好，佩奇。放唱片，非常好，苏西。放玩具，放硬币，放邮票，放萝卜。你真的很喜欢萝卜，对吧，瑞贝卡？是的。这些都是非常能展现我们日常生活的东西。羚羊夫人，未来会是什么样子的呢？
你觉得未来会是什么样子的？我觉得在未来，我会住在月球上，然后我所有的朋友都可以来看我。而我会坐在火箭里面。你好啊。现在我们给未来的人录制一段视频吧。对未来的人说，你们好啊。你们好啊，未来的人。你们可能现在已经住在月球上了，就要到火星去度假了，还坐着火箭到处飞，对不对？非常好。回家时间到了，家长们都来了。爸爸妈妈，我们做了一颗时间胶囊。啊，猪爸爸，你来得正好，帮我们挖一个坑吧。好的，没问题。为了埋时间胶囊，猪爸爸在学校的花园里挖坑。好了，现在能把它挖出来吗？它会就这样一直被埋着，埋上很多很多年。嗯，但是我不想等那么长的时间。我说佩奇，你就和你爸爸小时候一模一样。真的吗？是的，我记得那时候我也是他的老师。原来你也教过我爸爸。是的，我教过你们所有人的爸爸妈妈，是不是啊？是的，羚羊夫人。在你们爸爸妈妈很小的时候，他们也做过时间胶囊。没错，我们做过，我们把它埋在了一棵小树旁。我们能挖出来吗？可以啊，我记得我们把它埋在这里了。哦，我记得是一棵很小的树。哦，这可是很久以前的事了，现在这棵树已经长大了。我找到了点东西，是我们埋的时间胶囊。好啊，我等不及要打开它了。孩子们，往后站一点。是的，羚羊夫人。看看里面有什么。哦，是一本旧的漫画书。那可是我最喜欢的漫画书。锡纸的玩具，我最喜欢的玩具。一张唱片，是我最喜欢的唱片。还有一根很老很老的胡萝卜，这是我的。你选的东西很不错。哦，还有一盘录像带，这是你们爸爸妈妈小时候录的视频。眼镜的那个小猪是谁呀？哦，那个是你爸爸。哦，那个是我。你好啊，未来的人们。你们的声音好像小孩子啊。你们可能都住在月球上了吧。真是迷糊的小猪爸爸。制作时间胶囊真的很有意思，但是找到他们更有意思。佩奇要去上第一堂芭蕾课了。这位是羚羊夫人，芭蕾舞老师。哦，你好啊，你一定就是佩奇了。我就是羚羊夫人。你好啊，夫人。你好啊，佩奇，你真是一个懂礼貌的好姑娘，欢迎你来这里上第一节芭蕾课。一会儿我来接你。再见，祝你愉快。这些是佩奇的朋友，小猫坎迪、小羊苏西、小狗丹尼、小兔瑞贝卡和小马佩德罗。孩子们，今天我们来了一位新同学，小猪佩奇。好了，佩奇，到你的朋友那儿去。嗨，大家好啊。你好啊，佩奇。好了，孩子们，首先我们练习半蹲。这个动作叫半蹲。现在练习小跳，叫交织式跳跃。动作要做得优雅美丽，交织式跳跃。动作要优雅美丽。
交织式跳跃，动作要优雅美丽。芭蕾课真是太有意思了，请把双手举起来，想象你们是一只漂亮的天鹅。小朋友们，你们觉得天鹅的声音是什么样的呢？喵喵喵。哦，动作要做得优雅美丽。佩奇喜欢跳舞，大家都喜欢跳舞。妈妈妈妈，我们都像天鹅那样跳舞了。佩奇今天表现得非常好。我要跳得既优雅又美丽才行。那很好啊，我给你看看我是怎么跳的好吗？我们先回家吧，回家后你再表演给爸爸、乔治和我看。再见。佩奇和猪妈妈到家了。爸爸、乔治，我来教你们怎么跳芭蕾舞吧。会不会很难呢？对我来说挺简单的，但是爸爸、乔治和妈妈跳起来就会比较困难了。首先，我们需要一点音乐。很好，现在呢，乔治、爸爸和妈妈，你们都得照我的动作来做。羚羊夫人用了一个好笑的词，但是其实只是弯曲你的膝盖，然后跳起来。啊，这个叫交织式跳跃。爸爸，你居然知道这个好笑的词啊。呵呵，妈妈和我以前芭蕾跳得很好的。小心一点，猪爸爸。哈哈哈，我们最喜欢的舞是双人舞。抛起。哦，我记得好像不是这样的。爸爸。我们还是让佩奇来表演芭蕾舞吧。是的，我跳得最最好了。我是一只漂亮的天鹅。学校戏剧。佩奇的幼儿园要演舞台剧了，剧目是童话故事《小红帽》。好嘞！所有的孩子都会参加，他们得在家里练习。佩奇要饰演的是小红帽，猪妈妈给他做了戏服，猪爸爸在帮佩奇练习。好了，佩奇，你该说什么？我的名字叫做小红帽。非常好，然后呢？嗯，我要去看我的奶奶了。我要去看我的奶奶了。太棒了，佩奇。小狗丹尼要扮演的是大灰狼。丹尼的爷爷和妈妈正在帮他练习。我是一只大灰狼。尽量不要笑啊，丹尼。你应该表现得有点可怕，试着像这样，丹尼。我是一只大灰狼，我要把你吃掉。看到没？是的，你那样真的很吓人。小马佩德罗来扮演猎人，他会从大灰狼手中拯救佩奇。嗯，是个猎人。还有，佩德罗有点害羞。内，你要说我要把你赶跑，你这坏蛋大灰狼。嗯，快走开，你这只顽皮的狼。非常好，佩德罗。小兔瑞贝卡要扮演奶奶。我要说什么，妈妈？让我瞧瞧，这出剧的一开始，你被大灰狼锁进了柜子里面。然后在剧的最后呢，你被猎人拯救了。然后你就说，谢谢。谢谢。非常好，瑞贝卡。大家都来看他们的舞台剧了。女士们，先生们，欢迎来看我们的舞台剧《童话故事小红帽》。
首先，有请我们的演员上台。各位各位，为了我们的小演员好，请各位家长不要照相。我们的节目现在正式开始。奶奶一个人在家里，是谁来看望奶奶了？我是一只大灰狼。演得好，丹尼。哦，糟糕，丹尼忘了下一句该说什么了。奶奶，你得躲进柜子里面去啊。到柜子里去。现在开始，大灰狼假装自己就是奶奶了。我的名字是小红帽，我要去看望奶奶了。演得好，佩奇。爸爸，你不能在这里拍照片。我忘了，抱歉，佩奇，继续。我要去看望奶奶了。哦，你看上去不像我的奶奶呀。你的眼睛好大呀。你的牙齿也好大。你根本就不是我的奶奶，你是坏蛋大灰狼。救命啊！快看看是谁来了，非常的及时，猎人佩德罗来了。救命救命救命，真是太及时了，是猎人佩德罗来了。佩德罗有点害羞。佩德罗，需要我跟在你后面吗？是的，谢谢。你真是只顽皮的大灰狼。我救出你了，奶奶。好嘞。谢谢你。演得好，演得好。演得真是太好了。你演得几乎和我一样好。游乐场，今天佩奇和家人要一起去游乐场。我好喜欢游乐场啊，滑梯滑梯。我带乔治去玩旋转滑梯。好的，待会儿见。待会儿见。来吧来吧，钓到鸭子就能赢得大熊猫哦。妈妈，我们能去看看吗？好啊。1块钱，谢谢。1块钱都是用来做善事的。妈妈，我想要那只大熊猫。哦，我试试看，但我想这并不容易。你说的对，我猜你不会赢。什么？你不会赢？我认为这只是浪费钱。我们走着瞧吧。猪妈妈获胜了，爷爷，实在太神奇了，给你的大熊猫。你想不想要一只小点的大熊猫？不，我有这只就够了。妈妈，你看，好大的熊猫啊。我觉得有点太大了。才不会呢。乔治和爸爸正在旋转滑梯那儿排队。这有点高啊，乔治，你确定要玩这个吗？1块钱，谢谢。1块钱都是用来做善事的。哦，天哪，对乔治来说太高了。别担心，乔治，我会陪着你的。请付1块钱，谢谢。哦。乔治再也不怕高了。哦，这有点高啊，对不对？我还是走楼梯吧。楼梯上挤满了小朋友。这里就能下去啊，乔治的爸爸。哦，好吧。哇哦哇哦哇哦。快来吧快来吧，只要射中目标就能赢得一个大熊猫哦。妈妈，这个你也做得到。佩奇，我们已经有一只大熊猫了。不用担心，你不会赢的，女生不擅长这个。抱歉，你说什么？这游戏需要技巧。需要多少钱才能玩？1块钱。猪妈妈获胜了，
哦，不可思议，你的大熊猫给。好耶！妈妈，我也想要那个大熊猫。那个也太大了。才不会呢。猪爸爸和乔治正坐在摩天轮上。好，抓紧了。哇哦，这真是太高了。哇哦。终于结束了。还没有，一块钱能坐五圈。要转五圈？哦，不。哇哦。来吧，来吧，测试你有多大力气，快来挑战大力锤吧。这要怎么玩？只要你用这把锤子砸下这个按钮，如果铃声响起，就能拿到奖品。不需要什么技巧，但是你要很强壮。我想试试。一块钱。真可惜。哦吼，我很强壮，我想试试。你们都往后退一点。小心点啊，猪爸爸，你没那么强壮的。吼吼，说的没错，猪先生有些胖啊。什么？我是说猪先生的肚子看起来胖胖的。把锤子给我。我的老天哪，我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情景。他赢走了我们所有的大熊猫。好耶。妈妈，我能把大熊猫分给我的朋友们吗？当然可以，佩奇。谢谢你，佩奇。你们人真好，非常感谢你们。今天佩奇和乔治要去爷爷奶奶家玩。你好啊，爷爷。你好，爷爷。你好啊，佩奇。你好啊，乔治。再见，一会儿来接你们。一会儿见，妈妈。奶奶去哪里了？你们好啊，小宝贝儿们。这是猪奶奶的声音，但是她在哪里？奶奶，你在哪里？我在这儿呢。你好，奶奶。你好，奶奶。为什么奶奶在房顶上呢？我们在收拾阁楼呢。什么是阁楼呀？阁楼就是用来放我们旧东西的房间。比如说你吗，爷爷？有些东西比我还老呢。我们能帮忙吗？好的。猪爷爷和猪奶奶的阁楼在房子的最顶层。这是通向阁楼的门。那我们要怎么上去呢？我有一个好办法。你们好，小家伙们。是奶奶呀。上来吧。这里就是阁楼。哇，它放满了东西。是的，放满了没用的东西。佩奇和乔治，来帮我们把一些东西扔掉吧。好的，我们就先从这个箱子开始扔吧。这个箱子不能扔。我们真的需要这个吗？这是我的瓶中船。那这个呢？这个是我的另一个瓶中船。那么这些呢？它们都是我的瓶中船，我全部都需要的。但是我们总得扔掉一些东西吧。那扔这个盒子怎么样啊？不行，我的帽子可不能扔。哦，天哪，我们无法决定要把什么东西扔掉。我知道，我让佩奇和乔治来决定。好的。我们把这个旧的箱子给扔掉。这个可不行啊。这个可不是什么普通的盒子，这可是一个唱片机。哇，还有这个是我们最喜欢的唱片。我们能听一下吗？可以。我们好多年都没听过了。这个让我找到了年轻时候的感觉。来吧，佩奇和乔治，来跳舞吧。猪妈妈来接佩奇和乔治回家了。有人在吗？你
们在哪里啊？猪妈妈没有看到任何人。这是什么声音啊？妈妈，你们好啊！我们在听爷爷奶奶最喜欢的唱片，一起跳舞呢。是的，猪爷爷猪奶奶过去总是放这个。哦，这里还有一张唱片，是我小时候一直会听的。是什么呀？它叫做《鸟儿鸟儿汪汪》。哦，别再放《鸟儿鸟儿汪汪》了，你总是喜欢放那张唱片。我还以为我们把那张唱片扔了呢。The birds go woof and the dogs go tweet. Woof tweet, woof tweet, woof woof woof. The sheep go moo and the cows go ba. Moo ba, woof tweet, woof ba, moo tweet, woof woof woof. 再放一次。The birds go woof and the dogs go tweet. Woof tweet, woof tweet, woof woof woof. The sheep go moo and the cows go ba. Moo ba, woof tweet, woof ba, moo tweet, woof woof woof. 这真是太好玩了。但是我们本来是要找些东西扔掉的，不是吗？佩奇，什么该被扔出去，什么该被留下来？我觉得你应该留下所有的东西。争吵。佩奇和小羊苏西在玩纸牌游戏。停，我赢了。佩奇和苏西是最好的朋友。停，我又赢了。你肯定作弊了。我没有作弊，你偷看了牌对不对？我才没有偷看呢。我以后再也不想和你一起玩了。我以后也不想再和你一起玩了。哦，糟糕，苏西和佩奇他们吵架了。羊妈妈来接苏西回家了。佩奇，和苏西说再见吧。我才不要和他说话呢。我也不想和他说话。哦，他们会和好的，他们可是最好的朋友。这可不是玩笑，我们不再是最好的朋友了。猪爸爸做好了晚餐。佩奇，乔治，该吃晚餐了，是意大利面哦。发生什么事了，佩奇？佩奇和苏西发生了一点争执。哦，但是我真的有点想苏西了。嗯，那我们给苏西打个电话。你好，猪妈妈。佩奇能和苏西说话吗？你好啊，苏西。你好啊，佩奇。如果你跟我道歉的话，我们能再做朋友。很抱歉，我不该说你作弊的。即使你真的是作弊了。好吧，那我也很抱歉，你不再是我最好的朋友了。哦，这没关系的，我很快能再找到一个新的最好的朋友。今天是个阳光灿烂的日子，所有的孩子们都在游乐场玩。小狗丹尼和他最好的朋友佩德罗一起在玩旋转圆盘。乔治和他最好的朋友理查德一起在玩跷跷板。跷呀跷，跷呀跷。小羊苏西一个人坐在秋千上。佩奇一个人在玩迷你高尔夫。大象艾米丽来了。我能来试试吗？可以。艾米丽，小羊苏西已经不再是我最好的朋友了。所以你可以做我最好的朋友了。但是我最好的朋友是小猫坎迪。哦，喵。喂，苏怡，如果你愿意的话，你可以做我最好的朋友。但是我最好的朋友是小兔瑞贝卡。哦哦。你好啊，苏西。你好啊，佩奇。哦，太好了，终于看到你们又成为朋友了。我们不是朋友了，我们永远都不会成为朋友了。嗯，我觉得你们两个是时候和好了。佩奇，跟苏西道个歉。除非是他先对我说一声，
对不起，除非他先对我说一声对不起。我知道了，我来数到三，然后你们两个可以同时说对不起了。好吧。一、二、三。对不起。现在你们又是最好的朋友了。太好了。苏西，我们去玩迷你高尔夫是个好主意。佩奇和苏西又是最好的朋友了。我先来吧，该我了。我的球进洞了，所以我赢了。但是是我的球把它碰进去的，所以是我赢。这是你自己说的规则，不算。你才是自己说的规则呢。我赢了。不是，我赢了。你们两个的脾气真是一模一样。所以苏西才是我在这个世界上最好的朋友。而佩奇也是我在这个世界上最好的朋友了。玩具柜。佩奇和乔治该睡觉了。哦，我的天哪！为什么你们的玩具都在床上？他们就是放在这儿的。快一点，把你们的玩具都放到玩具篮里去。但是玩具篮已经放满了。哦，还真的是呢。看来你们需要一个玩具柜了。是的，我明天就可以做一个。你最近一次做的东西是这个书架。我觉得这个书架做得非常好。但是爸爸，这个书架是斜的。我们把它当做了滑梯，很适合泰迪和恐龙先生。好吧，那明天买一个新的玩具柜。我们现在就能买，在网上买。太好了。猪妈妈在网上选购玩具柜。啊哈，好了，我们该买哪个呢？妈妈，我们可以买这个柜子吗？这个看上去很不错。猪妈妈买了这个玩具柜。恭喜您。您的玩具柜已经下单。哦，太棒了。现在是清晨，斑马先生来送一个特别的包裹给佩奇家。来信了。这个是给佩奇小姐和乔治先生的特别包裹。这是什么？这应该是一个玩具柜。哦，可是它看上去有点扁啊。是的，你要把它组装起来。哦，不用担心，佩奇，对你爸爸妈妈来说，把它组装起来很简单。再见。再见。再见。我们现在该怎么办？现在我们把它组装起来。太好了。真是奇怪呀，里面怎么没有说明书？说不定是因为太简单了，根本就不需要说明书。妈妈，我们能帮忙吗？当然，首先我需要一块板。这里有一块绿色的板。谢谢你，佩奇。现在我需要四条腿。一、二、三、四，四条蓝色的腿，妈妈。非常好，我们马上就能装好它。这里有一扇红色的门。谢谢你，猪爸爸。这下装好了。做得好，猪妈妈。还是非常小啊，我们有那么多玩具，怎么放得进去呢？确实有点小了。哦，乔治又找到了一块板。哦，说不定那是备用的板。可是你们看，这里还有很多板呢。哦，糟糕，那个柜子太小了，因为猪妈妈没有把所有的板都用上。我们现在只能把这个拆了，再重新组装。哦，糟了，如果我们有说明书就好了。是谁来了？你们好啊，我刚刚在我的货车里发现了这个。这是那个不见了的说明书，这下我们组装就简单多了。太好了。这个说明书看上去非常复杂呀。还是没有用，根本看不懂。把它交给我吧，猪爸爸，我非常喜欢组装这些东西。真的吗？那我们要帮点什么吗？你们可以去烧壶水，然后帮我冲一杯茶，麻烦再帮我加六块糖。大家都在为斑马先生准备茶和饼干。你的茶好了，斑马先生。哇，斑马先生已经把玩具柜装好了。
我的天哪，你装得好快。是的，而且我把你们所有的玩具都放进去了。哇，谢谢你，斑马先生。还剩下最后两个玩具放不进去。哦，可怜的泰迪和恐龙先生，要把它们放在哪里呢？不然你们再定一个可以自己轻松搭起来的柜子。不要了，我有一个很不错的主意，泰迪和恐龙先生可以睡在你们的床上。但是妈妈，他们之前就是放在那里的。是的，我知道啊，所以这才是个好主意。佩奇和朋友们要去参加学校露营。羚羊夫人，我感觉我有点不太舒服，因为巴士颠簸得太厉害了。哦，糟糕，佩德罗好像有点不舒服。可怜的佩德罗，你过来和我一起坐在前面吧。现在感觉好点了吗？好一点点了，羚羊夫人。哦，你也感觉不舒服吗，苏怡？我怕我一会儿会感觉不舒服，我能坐到前面去吗？以防万一。我也可以坐到前面去吗？我也要。对不起了，孩子们，你们不可能都和我一起坐在前面。哦，没关系，我们到露营地点了。太棒了！祝大家露营愉快啊！再见。好了。这就是我们的露营地了，呼吸一下这无比清新的空气吧，孩子们。哦，啊，做得很好，孩子们。现在我们一起把帐篷搭起来吧。佩奇和朋友们搭起了帐篷。孩子们，每一个人要找一个伙伴，一起共用一个帐篷。苏西，我们共用一个帐篷吧。我已经答应了和苏怡用一个。哦，对不起，苏西，我已经答应了和瑞贝卡用一个。瑞贝卡，你已经答应了和我用一个。哦，是的。艾米丽，你要和谁共用一个帐篷呢？我选苏怡。好的。好了，我们可以共用帐篷了。好的。好了。现在我们需要用树枝来搭一个篝火。那我们去找树枝。但应该让我和佩德罗去找树枝。好啊，你们大家可以一起去找树枝。佩奇和朋友们去为篝火收集树枝了。做得好。到了晚上，佩奇和朋友们一起坐在篝火旁。孩子们，我们一起来唱首歌怎么样？好的。我们来唱乒乓歌吧。哦，这首歌我不太熟悉。拜托了，羚羊夫人，弹一首乒乓歌吧。那好吧。Ooh, we're playing our tune and we're singing our song with a bing and a bong and a bing. Bong bing boo, bing bong bing, bing bong bing li bong li boo.好了，孩子们，现在该睡觉了。晚安了，孩子们。晚安，羚羊夫人。佩奇和苏西睡在他们的睡袋里。我有一个手电筒。我也有一个。注意了，孩子们，时间不早了，大家快睡觉吧。这是什么奇怪的声音啊？我不知道啊，这声音又出现了。苏西，你要去哪里呀？羚羊夫人，我有一点害怕。哦，那你想进来吗？我想进去。羚羊夫人，不好意思，我也觉得有一点害怕。那么我可以进来吗？当然可以了。我现在觉得害怕，是不是有点晚了？我也觉得害怕，是不是有点晚了？还有我，你们大家都进来吧。
我们可以一起来唱乒乓歌吗？没问题。We're playing a tune and we're singing a song with a bing and a bong and a bing. 秘密俱乐部。佩奇来找小羊苏西一起玩。你好啊，苏西。你好啊，佩奇。你为什么要在脸上戴一个面具呢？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是谁了。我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哦，我也能加入你的秘密俱乐部吗？嘘，想要进入俱乐部可不容易，你必须说出那个暗号才可以加入。那么是什么暗号？布拉达巴布。布拉达巴布，没错，你加入了。小狗丹尼也过来玩了。你好啊，佩奇。你好啊，苏西。嘘，怎么了？我在一个秘密俱乐部里，我也在里面呢。哦。小马佩德罗、小猫坎迪和小兔瑞贝卡也过来玩了。你们好啊。嘘。苏西和佩奇参加了一个秘密俱乐部，我们能参加你的秘密俱乐部吗？想要加入的话，可能有点难度。你一定要说出正确的暗号才能加入。沙拉拉马库奇，沙拉拉马库奇，这不是我刚才说的暗号。暗号需要一直更换，这样才能保持神秘呀。哦，那我们进了秘密俱乐部了吗？你们进来了。那我们要做点什么呢？我们秘密地做一些秘密的事情，还要秘密地执行一些秘密的任务。我不知道你们到底在说些什么。可不可以教我们怎么执行秘密任务？没错，教我们吧。佩奇可以教你们，但是戴着面具的人可是你呀，苏西。好的，那么我的秘密任务就是去拿一些饼干，大家看好了。小羊苏西尽量不让别人看到他。妈妈，我可以拿点饼干给我的朋友们吃吗？当然可以，你都拿去吧。谢谢你，妈妈。小羊苏西回来了，而且还带了饼干。太棒了！嘘，太棒了！你有没有被别人看到呢？没有，只有一个大人吧。大家注意，你们想不想喝点果汁配饼干呢？你说什么饼干啊？你刚才拿给朋友们吃的饼干呢？哦，苏西。怎么回事啊？我们进了一个秘密俱乐部，执行秘密任务，可苏西把我们的秘密说出去了。哦，我能进你们的秘密俱乐部吗？拜托了，我一直很想加入这种秘密俱乐部。想要加入的话，可不容易哦。你一定要说出那个暗号才能够加入。暗号是什么？皮肯尼嘟怒嘟。皮肯尼嘟怒嘟？你说对了，你现在加入了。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呢？小心，猪爸爸来了。你去和我爸爸说话，但是关于我们的秘密俱乐部什么都不要提哦。有人吗？哦，你在这儿啊，羊妈妈，有什么事吗？秘密俱乐部。哦，不要说。哦，我一直都想加入秘密俱乐部，我能加入你们吗？你不能加入我们，爸爸，因为你是一个成年人。我妈妈也是个成年人。好吧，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加入的暗号才可以哦。暗号是什么？怕怕滴，嘟嘟嘟当。怕怕滴，嘟嘟嘟当。你加入了。那我现在要干嘛？大家小心，猪妈妈过来了。现在去跟着妈妈，一定要秘密地进行。猪爸爸。啊，你好吗，猪妈妈？你躲在灌木丛里干什么？秘密俱乐部。哦，我一直都很想加入秘密俱乐部呢。我们的俱乐部里不能把所有人都加进来，那样的话就不是什么秘密了。哦，但是我想秘密俱乐部也不一定非得有秘密，你们说对不对？它可以是每个人都能加入的秘密俱乐部，这样大家就都可以加入进来了。哦，太好了。兔爷爷的修船厂。今天佩奇、乔治还有猪奶奶要坐猪爷爷的船一起出游。
你们好啊，佩奇还有乔治。我们做好出海的准备了。那么我来把船开近一点吧。小心一点，别撞上那根大柱子了，爷爷。那柱子是用来拴船的，我不会碰到它的。爷爷，你的船被撞了一个大洞。只是碰撞了一下而已。爷爷，你的船正在下沉呢。快点，猪爷爷，跳下来。船长是永远不会放弃他的沉船的。现在猪爷爷的船已经沉到了河水的底部。狗爷爷过来了。你好啊，猪爷爷，打算驾船出游吗？是的，狗爷爷你好啊。我今天要把船开去修船厂那里，我要把我的船修理一下。你能不能帮个忙，把我的船也拉去修船厂呢？拜托了。当然可以，你的船在什么地方啊？我正站在上面呢。你的船沉了？沉了一点点吧。我很惊讶，你的船不是很久以前就沉下去了吗？什么？我的船可比你这个老锈桶好太多了。狗爷爷和猪爷爷是非常好的朋友。快抓住这个，船长。没问题，船长。狗爷爷的车子把猪爷爷的船从水里吊到了岸上。哇哦！下一站修船厂。什么叫做修船厂呀？所谓的修船厂就是可以修理破损船只的地方。这里就是兔爷爷的修船厂了。你们好啊，我的朋友们。你好呀，亲爱的兔爷爷。哇哦！你的船这是怎么回事呀，猪爷爷？有个人开它的时候撞到了一根柱子，狠狠地撞了一下，然后撞出了个大洞，在那儿。你要好好保护你的船呢，可不能让别人偷走的。是的，你能修好它吗？当然可以，我要先来量量这个洞有多大。兔爷爷在用尺量猪爷爷船上破洞的大小。现在我要找些东西把这个洞补起来。你居然知道怎么修船，真是厉害。嘿嘿，多年的经验积累让我知道怎么修好船。那么你修船已经修了多少年啦？很多年。兔爷爷收集了很多破铜烂铁，他用这些来修船。看这些，他们可是我的金矿。这明明就是一堆垃圾嘛。但是我们可以把它们变废为宝啊。比如说的？比如潜水艇。哇哦！兔爷爷用这些破铜烂铁做了一艘潜水艇。它真的能够使用吗？你们瞧这个，它的蓄水舱开始进水，所以潜水艇很快就沉了下去，但是再上来就没那么快了。你们瞧啊，这个就是我要找的东西了。可是这不是洗衣机吗？就是这个东西，它能够修好猪爷爷那艘船。难道你要用这个洗衣机上的铁皮来修我的船吗？是的。瞧啊，就和新的一样了。太棒了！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准备好要出海了。遵命。太神奇了，飘起来了。你好像很惊讶嘛。是啊，一般情况下第一次会沉下去的。现在我们可以坐着这艘船出游了。这真是一个好主意，佩奇，这就是生活，坐着船出游，享受着大海还有天空。我写了一首歌关于大海还有天空，你们想要听一下吗？不用了，谢谢。想听想听。我今早起床，海洋还在，天空也没有走远。爸爸是冠军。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看电视里播的体育节目。跳得可真远呐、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妈妈，世界纪录是什么意思啊？意思就是你在某方面是世界第一。也就是说你是冠军，你的名字会被记录下来。这里面的冠军有跑步的、跳高的、
游泳的。我真希望这里面也能有你的名字。这里面真的有我呢？不会吧？真的，你的爸爸可是跳泥坑的冠军哦。哇哦！还没人打破我的记录，我想以后也没人能打破。下一个比赛项目就是跳泥坑。这一跳溅起了很多泥浆，事实上我想没错，这是一个新的世界纪录。哦，爸爸，你再也不是世界冠军了，大家肯定都会很伤心的。呵呵，我觉得大家一定有更重要的事要操心。佩奇，猪爸爸，你的世界纪录被打破了，大家都希望你能重新成为冠军。这件事很重要。是真的吗？是的。好的，我会努力的，明天开始。太棒了。但我必须要再去做一做跳泥坑的训练了。可是每一个人都知道怎么去跳泥坑的，爸爸。啊，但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当冠军的，佩奇。哦，猪爸爸，你是跳泥坑大师。爸爸，你现在是不是要去练习跳泥坑呀？并不是的，佩奇，我一定要跟泥坑融为一体。什么？要想跳好泥坑，我就要像泥坑一样思考。爸爸，你需要练习跑步吗？不用。那么你需要练习俯卧撑吗？不，我需要睡觉，然后做梦梦到泥坑。今天是跳泥坑大赛的日子，猪爸爸穿上了他的跳泥坑专用运动服。真是糟糕，我找不到我的金靴子了。我把靴子送给了猪爷爷，让他在花园里穿。我的那双幸运金靴子居然变成了园艺用的靴子了。你还有别的靴子？可他们是不一样的呀。你好啊，猪爷爷，还记得我给你的那双旧靴子吗？是的。猪爸爸有急用想要回来，你有没有好好保管它们呢？我有时候还给它们浇水呢。猪爷爷在猪爸爸的幸运金靴里种上了番茄。我们需要他去参加今天的跳泥坑比赛。没问题，我们就在那儿见面吧。所有的人都来看猪爸爸的跳泥坑比赛了。欢迎你们的朋友，我土豆先生吧。好耶！祝你好运，猪爸爸。哦，可是你的幸运靴子在哪里呢？他们在这儿。谢谢你，猪爷爷。我闻到了一股番茄味儿。好，现在有请猪爸爸来跳泥坑吧。猪爸爸正在思考。各就位，预备，跳！我一定要和这个泥坑融为一体，我一定要成为泥坑。哇哦！那个泥坑居然不见了。所有的泥浆都跑到我们的身上来了。猪爸爸已经和泥坑融为了一体，大家都已经和泥坑融为一体了。这是新的世界纪录。太棒了。我的爸爸是冠军。这一位是谁呀？我是小猪佩奇，知道吗？总有一天我也会成为跳泥坑的冠军哦。我已经在训练他了。哦，你在接受大师的训练呢？那你都学到了什么？如果你想要去跳泥坑的话，记住，你一定要先穿上你的靴子。